今天又花了500多块钱买了1000多斤红薯，这些猪啊真的是太能吃了。在这个今天买之前，我上一次连续买了2次，也是1000多斤，1000多斤，总共一起合计差不多快4000多斤红薯了。自己家的红薯因为种少了不够吃，哎呀。红薯已经买回来了，现在我们来利用这个空闲的时间来钓一下鱼。这个我自己的鱼塘里面，今年还没有钓过，以前都是在我堂弟家里面钓，今天我来在自己家里面钓一下看看，看看我自己家的鱼塘里面鱼长得怎么样。估计蛮肥的，然后我估计蛮一点的肥。哎，鱼蛮多呀！哎呀！这是什么鱼啊？鱼蛮多呀！草鱼，草鱼不大，还没过上2分钟哦。这草鱼的。不可能点那种咸弄的去了。我这是开玩笑，这买鱼肯定有那么多啊！你看这个鱼大不大的？吃到它了！哎呀！那杆子大了，呜的很呢。草鱼哦，草鱼，这草鱼不大啊！不进窝了，那你这小子还溜半天，你这技术还要不行呢。我看他有劲，知道不？这么大，我这感觉到舒服，知道不？就是感觉今年的鱼好像没你鱼塘的鱼大，怎么办？你看，这哪里有你家的鱼塘的大？给它畅2次水，多给它畅2次水。我这沟比较小。畅2次水它就没劲了，快把舀子过来的。不要舀子的，我们这些鱼还要舀子。要舀子？不要的，你下来，你下来。猛的鱼，不是猛的鱼哦，我给我的话就是3下5除2就搞定了。还3斤了。你跟下来那个有3斤的第1名啊！你不相信我等下钓，你看呐，3斤重。给你下来，9都不得行了。3斤啊！等下那有过来，等着那有过我不嫌弃的。小了，太小了，小的我不嫌弃。哎呀，嘴巴都拉伤了。3斤重。吃不下来吗？我不嫌弃。哎呀，你这不早些讲呢？钓起了，要把它抓下来，抓下嘛，等下。我自己钓。哎呀，好像在搞喂。啊？哎呀！把我还心里吓得巴拉巴当的跳了一下，原来没有啊！你的鱼呢？线都掉了。你太才很大！哎，你的技术真的是。自身一下掉了，又蹦进了上面。是你的根杆子？多看看。是你根杆子，不是我的根杆子。是啊，自身没蹦进啊。呀，不是的，你还是技术的问题。多看飘。我看到了，飘我看到了。
不看着漂了。用竹针都叼到。哎，这个人才。你家不是鹅帮的吧？哎，好啊，你根咸瓜搂都搂不起来啦。我现在会搞的。好了，就起鱼啊！搞了没？要不要我给你带杆子呢？要把棒都给到。还是要我来出马，才把这个鱼搞得起来。用那个手杆游半天游不到，最终我还是拉了一根海杆过来，看能不能把它打起来。这个跑哪里去了？跑哪去了？这边上是不是呀？喏。不要太空那个屌了啊！松线，慢慢松。哦哟，好大劲呢！那个太空那个屌走了飘了就难得高了。轻点。哪里看？咱不好站，好牛！哟！哎，有点紧了。跑不掉。这是一个草鱼啊，跑是肯定跑不掉了，把它搞起来算了。不要管它啊！你这个技术还值得起鱼啊？快那么大的劲！就说你这技术还是不值得起鱼吧？不然那么大的劲钓没了会。你要不是我给你想个办法，你能不能搞起来？看看这个鱼有多重3斤多，4斤。，4斤应该是有的，知道吧？4斤应该有。别跑了，你别让它又跑了，我跟你说。乖的。还是没礼堂的鱼大，知道吧？差不多那个哎，那个东西不好搞。这个咬子小了，知道吧？稍微小的，还是把鸟挪进去吧。啊，你的不好走，好走，好，我把带回去了。不好走，你揪得起来酸的。走好。哎呀，不容易啊！现在还是蛮大劲，我跟你讲。那么简，待会儿，翻的。我来帮你取吧。酸的吧？啊，我来帮你取。就你这技术，搞这条鱼搞了半天你。先钓了怪我吗？哎，这个只有4斤多是吧？啊，那条鱼还不小，比一下，用手比一下，来，那么大条，4斤多。这条鱼还可以，这个鱼，哇，这个鱼还长得还可以啊，这几天。搞起来酸的。那我看一下，看我称一下多重，我称一下多重，看这种人，打了我鱼就跑了。